请注意，如果你肚子饿了，千万不要看这个视频，因为当你看完了，你肚子会更加饿。土耳其烤肉也许大家都在国内吃过，但你知道土耳其正宗的烤肉是怎样的吗？只要你吃过一次，就再也忘不了这个味道。原来之前吃的土耳其烤肉都白吃了。这是开在土耳其的正宗的土耳其烤肉店，每天店里厨师都要把上千公斤的新鲜牛肉切成薄片。看着这薄如蝉翼的牛肉片，你就会知道店里厨师的刀工有多厉害了吧？被切成薄片的牛肉，你以为就直接上串了吗？然而却不是，牛肉片还需要10几种配料的腌制。土耳其烤肉之所以美味，腌制的调味料起到了关键作用，也是每个土耳其烤肉店不外传的秘方。然而在我几天的软磨硬泡下，老板他终于把秘制调料告诉我。原来秘制调料中主要有盐、牛奶、洋葱、黄油等等。由于是人家的秘方，在这里我就不展示那么多了。腌制5个小时后，厨师们就可以开始上串了。上串也是很有讲究的，最底下一层一定是先要叠一层牛脂肪，这样可以防止火烤时把牛肉烤糊了。接着一层牛排片、一层脂肪片的往上叠，而且每一层必须压得非常结实。然后一边往上叠，一边用长刀给肉串修边，使肉串边呈现出棱角分明。经过几个小时的叠加和修剪，最终牛肉串被叠成1米多高且棱角分明的8边形。你敢相信吗？就这一串就有500多层，而且重达200公斤。上烤架时更是需要5、6个人来抬。老板还介绍，像这样的牛肉串，店里一天要卖出去10来串。不一会儿，牛肉串就被烤成了金黄色，而且还滋滋滋滋的冒油，香味浓郁的烤肉味充满了整个店，瞬间提起店里店外客人的食欲。土耳其烤肉的一大特点就是现烤现吃，确保烤肉到客人口中还是热气腾腾的，这样才不影响烤肉原有的香味。看着这样热气腾腾且香味四溢的土耳其烤肉，你一定会流下口水了吧？